今天我发现一种我从来没有见过的奇特的鸟，名为儿苗，发音儿苗。原来这种鸟还是澳大利亚的国鸟，它的蛋是绿色的，一个蛋顶上了一打鸡蛋的分量。好奇之余，我查了一下，草原巨人儿苗生活在澳大利亚的广阔草原、沙漠和灌木丛中，是一种庞大的不会飞的鸟类。它们是世界上仅次于鸵鸟的第二大鸟，身高可达 1.9 米。尽管翅膀很小，但儿苗的奔跑速度却非常惊人，最高时速可达50公里。想象一下，一只庞然大物在草原上以这种速度奔跑，真是既令人惊叹又感到一丝敬畏。儿苗的家庭生活，儿苗的繁殖习性也很独特，尤其是在孵蛋的过程中。雌鸟在交配季节后会产下5到15枚深绿色的蛋，而这时孵化任务便交给了雄鸟。它们会在巢中耐心守护着这些蛋，长达2个月不吃不喝，直到小儿苗孵化。想象一下，这种巨大的绿色蛋在枯草堆成的巢中若隐若现，充满了自然界的神秘感。儿苗大战的传说，儿苗不仅在生态系统中有着重要地位，也曾在澳大利亚历史中名噪一时。1932年，由于大量儿苗侵入农田觅食庄稼，农民们不得不求助于政府控制它们的数量。这场被戏称为儿苗大战的事件，反映了儿苗的顽强生存能力和适应性，也让人类意识到与自然界的这些生灵对抗并非易事。自由的象征，儿苗不仅仅是澳大利亚国徽上的图腾，也被视作自由和勇敢的象征。它们以无畏的姿态行走在大地上，无论是面对旱季的干渴，还是丰沛雨季的诱惑，它们总能找到适合自己的生活方式。这种奇特的鸟不仅体型庞大、习性独特，更以一种不屈不挠的精神屹立于大千世界之中。对于澳大利亚人而言，儿苗代表着坚韧与进取，也提醒我们，在这个广袤的世界里，总有一些生命，虽然不如鹰隼那般高飞，却依旧昂首阔步，活出自己的天地。